惊蛰与开门。2月2，龙抬头。暮色里，小镇泥坪巷的僻静地方，清瘦少年陈平安一手持蜡烛，一手握桃枝，照着房梁、墙壁敲打，嘴里念着老话：2月2，烛照梁，桃打墙，人间蛇虫无处藏。他爹娘早逝，自小在官窑做学徒，刚摸到烧瓷门道，小镇数十座窑炉却被官府一夜封停。陈平安吹灭蜡烛，坐在台阶上望星空。去年暮秋，只肯认他做半个徒弟的姚师傅，被发现坐在竹椅上，对着窑头方向离世。失去官窑后，匠人们另谋出路。14岁的他被扫地出门，守着破败老宅，连去祁隆巷当打铁学徒都被老铁匠斜撇拒绝。即便烧瓷手艺在无用武之地，他仍闭眼练习拉坯，每刻钟斗万歇息，全靠自己琢磨门道。墙头上突然传来讥讽笑声，邻居宋吉星咧嘴道：“胆小如鼠，难怪寒门无贵子。”这位前任监造大人的私生子，虽被弃养，仍带着婢女志归闲逛。院门处，锦衣少年带着老者出现，抛来袖带：“多亏你让我买到鲤鱼，这是酬谢。”宋吉星盯着两人背影，忽然说：“我和志归下月离开。”陈平安低声叮嘱：“路上小心。”换来的却是嗤笑：“莫不是想趁我走后偷东西？”夜里，陈平安躺在硬板床呢喃：“岁岁平，岁岁安。”天未亮，他便起床赶往东门送信。这是好不容易求来的差事，一封信，1枚铜钱。路过杏花巷铁锁井，见妇人孩子聚在井旁，绕过香熟，传来熟悉的读书声。他儿时常躲在窗外偷听。再往前，螃蟹牌坊的12根石柱上刻着“当仁不让，奇冲斗牛”等字。宋吉星曾说这是大学士方，刘宪阳却笑他酸腐。东门栅栏外，7、8位陌生人等候开门，头戴高冠、腰悬绿玉佩的年轻人刚要推门，却突然收手，笑眯眯望向陈平安。看门的中年光棍骂骂咧咧开门，收了众人的小袖带后放行。人群中，男孩擦身而过时对陈平安做挑衅口型，女孩转头向魁梧老人告状，老人斜瞥一眼，让他下意识后退。中年光棍扔给陈平安一摞信封，陈平安伸手说好了1封信1文钱，对方恼羞成怒，拍5枚铜钱在他手心，剩下5文先欠着。攥着铜钱，陈平安望着这些外乡人走进小镇，他们脸色漠然或玩味，视线越过他望向深处。夜风掠过老槐树，他想起宋吉星说的4脚蛇，额头上隆起如角，想起姚师傅临终前的方向，想起锦衣少年沉甸甸的袖带。泥坪巷的黄土院墙依旧低矮，志归拎水的木桶还在吱呀作响。陈平安数着掌心的铜钱，听着身后木门吱呀关闭的声音。惊蛰已过，龙抬头的夜晚星子璀璨，而小镇的清晨正随着外乡人的脚步，在春寒里掀开新的一页。少年不知道，那些被桃枝敲打的墙缝里，那些被蜡烛照亮的房梁上，正藏着比蛇蝎更神秘的东西。正如他攥紧的手掌里，除了铜钱，还有未说出口的岁岁平安。